搁这待会儿，出去，搁这待会儿，出去。好了吗？出去。松了，你就出去。去，你帮我清醒。出去。轻说声，漫长路快要走过，终于走到明媚晴天。哥几个，心里面吃点好的。不用了，哥，拿着。谢谢。我伴你往日笑面重现。老板。我们想跟你，你不懂我是什么人。我虽然不懂你是什么样的人，但是我们就想成为你那样的人。当初温馨在拥你。和平路你知道吗？喝白酒，对，好。这个辣条鸡腿，好。锅包肉，哎。哎，兄弟，我告诉你，都到齐了，就等你了。哎，你好，糖醋排骨，别放姜，我兄弟都不吃姜。哎，好，锅包肉，一定少糖啊，一定少糖，我担心心里的血糖。那个辣炒鸡腿，记住，一定少放香菜。过两天他们最近要寒。哟，柯爷，来的够早的呀。是不是都等我这个饭呢？啊，来吧，那就开饭吧。这么多年，没有哥几个陪着我在外面打打杀杀，就没有和平小生的今天。我先干为敬。哎。咋都不吃呢？吃啊，小鹏，快！你最爱吃的青椒肉丝，哥给你点的糖醋排骨，没放姜。郭小强，你都快结婚了，你还这么胖？多吃点，没事儿。弟妹那儿哥给你撑腰。爷现在发达了，能带你们住好房子，开好车，高兴吗？啊，高不高兴？哎，等等。记不记得这饺子了啊？记不记得了？当年在饭店门口看着别人吃饺子，那把你馋的，记不记得了啊？快来吃，吃啊！行，不吃啊，我替你吃啊。就我替你吃，他们都不在。哎呦我，新鲜啊！看见没？还是我哥对我好，糖醋排骨，对我也不错呀。那不我爱吃的锅包肉吗？哥，你看我都胖啥样了？你点这些好吃的，我要再吃，我媳妇都不要我。哎，我说朱老师，你请我们来就吃这个呀？你要不吃啊，你就出去。我事儿压根看不上。你吃你得了吧，吃饭堵上你嘴，这死胖子。你看，还多胖。
起打天下。来吧，喝着喝着喝着，来吧，来。是苦是甜，我们要一个都不怕，就算天塌下也不必怕。兄弟啊，就选你我天涯。雪茄，来，倒酒。那无尽的海洋。就干了吧，干完我们就出发。做兄弟。有今生，有来世。做兄弟，有今生，有来世。做兄弟，有今生，有来世。做兄弟，有今生，有来世。